靠！我靠！小心你的杆子啊！我靠！小心你的杆子！不要使劲，你们控住，不要动，控住，不要帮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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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6米3，你刚才量还是牛逼啊！这是5米4，我去你妈！精彩视频终于拍到了啊！今天不要包上面，不要包上面啊！这2个小分马受不了。哦！谢谢啊。妈钓鱼跑要回去了。5米4啊！钢铁侠，我靠，狂拔，7字形，牛逼啊！这个比我8米牛逼多了。这条牛逼，就攻住啊！来个整来！不要拉上面啊！不要拉上面，弹了，我这边走。不要拉上面，有人抓着线。抓线干嘛？直接遛鱼，这遛得多过瘾呢！抓什么线呢？还有群力训练吗？好，看一下这条鱼多大啊！让一下啊，让一下！哇，牛逼！这杆子怎么样啊？标鱼有没有？看下没有天？你们有这么大？标鱼，这条不是标鱼，这太大了，他妈！哦，这条有差不多80啊。